好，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。周深回上海路透，除了一周奔走了三个城市，录制了三个平台的舞台，终于可以回家了，满脸的笑意，到处竖大拇指，回家的感激。周深一步一步慢慢走来，才有更多的时间去磨练和进步，才有了今天强大而美好的你。逆风重生，破茧成蝶，一同见证精彩的时光，一同记录成长的点滴，为梦不停歇，一切为你，所以值得。